你知道吗？在耳鼻喉科的治疗上，也有使用达文西的手术哦，像是睡眠呼吸中止症，看似不严重的打呼，严重的话可能会影响到生活品质，甚至进而去影响到心血管，包含心肌梗塞、中风、心律不整，这些都是相对严重的疾病哦。嗨，欢迎来到澄清知识家，我是你的耳鼻喉科医师林焕宇医师。那么打呼就是呼吸道经过气流震动而产出的声音，但是如果打呼到了缺氧，那就是呼吸中止症哦。举凡你扁桃腺肥大、舌根太厚，或者是悬雍垂过长，这些都容易造成呼吸中止症打呼的原因哦。在治疗部分，保守的像是戴阳压呼吸器，它是利用正压呼吸的原理，用气压来撑着我们的呼吸道，减低这个呼吸道的塌陷，来减低缺氧的情形。但是你要想想看，睡觉的时候戴着呼吸器，有人会戴不住，所以它最大的缺点就是病人不适应。那所以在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能建议病人可以接受手术。那手术就包含传统的一些手术治疗，那最新型的像是这个达文西手术，可以帮助我们病人减低这样子的一些症状及治疗疾病。原因是因为你的嘴巴就是这么大，那我们平常是医生用眼睛利用手去做治疗，但是因为嘴巴就这么大而已，空间是不是有限？那达文西它是利用内视镜跟机器手背，它的手背可以高达540度的这个旋转方式，所以零死角的操作，加上内视镜10倍的放大，可以帮助医生更精密的来去确认病灶，做精准的切除，所以让病人会有更好的疗效。那特别是在病人舌根的部分上，因为角度的关系，所以利用达文西可以让病人得到更好的治疗效果。那除了睡眠呼吸中止症、颈部肿块以外，它还可以应用在癌症的治疗，包含口咽癌、喉癌、下咽癌，都可以利用达文西机器人手背来做辅助的手术治疗。那在这边要提醒各位朋友，不是每一个疾病都需要做达文西手术，那达文西手术只是一种治疗的手段，那所以希望经过医师的审慎评估，以及跟病人做充分的沟通，然后我们来一起给你一些最适合的建议以及治疗的方针。那么如果有以上的问题，欢迎来到澄清医院找我，我是耳鼻喉科林焕宇医师。那如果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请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哦，谢谢，拜拜。